第二组主词翻译会错误的地方是在中文的主词常常省略不写，但是翻译的时候英文一定要写，这个观念是很重要的。我们不妨看这个错误。 Judy is so kind a girl that often help others， 这个中文翻起来都很顺畅。 Judy 是那么善心的一个女孩，所以呢常常帮助别人，中文都很顺畅，可是英文偏偏就错了。错在哪里？ So let 是一个很棒的表示因果的连接词，所以呢 let 后面是一接的一个是副词子句，一定要有主词，但是我们这边就没有主词，所以我们要给它补回去，说 let 主词谁啊？指 Judy， Judy 就用代名词来代替 she often， 三人称单数别忘掉了， help 要加 s， help others， 这样子才是正确的写法。所以我们在翻译或者是写作文的时候，主词啊常常会漏掉，这个同学一定要留意。好，下去我们做几个题目。第一题，如果要学好英文就必须下功夫，你看看有没有看到连接词？有，如果就是连接词，连接词一出来一定是两个句子了，所以呢两个句子就应该会有两个主词，老师把这个大方向先写出来，如果 if。 好，那么连接词完了就要写主词，可是没看到主词，就只有看到想要 want to learn English well， 那后半段必须下功夫，完了又没有主词，所以这个主词又没有，那后面就紧接的是加出一个动词，必须下功夫，就是努力读书的意思，所以这个很简单，我们这个不要按照中文去写说什么 put down Chinese 功夫哦，那就会笑掉人家大牙的，要从内容去翻。好像这个地方都没有主词，谁？如果是讲一般的现象，主词就是讲我们，这个时候最好是补我们，表示大家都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看法，所以主词补上 we。 If we want to learn English well， 后面的主词也是什么？ We must study hard， 这是最棒的一个答案。补 you 也可以，你要补 you 也是接受的，如果你想要把英文学好，你必须要努力读书，这个也是很棒的一个答案。好，这是我们第一题补上主词的，不要忘掉了。第二题我们看一看，到达十字路口时我们要减速。你看这里有一个时，这个时就告诉我们了，这是一个时间，所以呢它的英文的句子结构是副词子句，when，好，主词谁？没有，只有出现动词，到达是 arrive at， 哦，打错了 arrive， 到达十字路口就是任何一个十字路口我们都要减速，所以任何一个我们就可以用 across road。 好，前半段已经出来了，后半段主词写出来 we要就是必须要的意思，或者是应该要的意思，所以这个要可以翻 must， 也可以翻什么 should， 减速 slow down。 那现在我们把主词补回去，谁？通常中文的概念是这样，前面没有主词会在后面出现，因为它主词都是相同的，所以呢前半段我们看到了后面有主词我们，因此前面主词也一定是我们，别忘掉了，主词补进去。 When we arrive at a crossroad we must we should slow down， 你看这个 we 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千万不要漏掉咯。好，我们继续看第三题。鼠经常微笑，因此很受欢迎，你看有没有看到连接词啊？因此，所以这变成两个句子了，前半段没有连接词，我们称为主要子句，这里有 so， 所以后面这个叫什么句啊？
叫对等子句。So 同学大概就会这样子翻 So very popular，受人欢迎是受别人欢迎，这个 popular 后面会常常会接一个 with people， 受人们的欢迎。如果这样子写，我们就错得很大咯。为什么？受是对等连接词，后面一定会有主词，一定会有动词。我们什么都没有，主词也没有，动词也没有，只看到一个 popular 形容词，所以主词补进去，动词要补进去，谁？数不要再写了，第三人称单数现在是代名词，我们用 she 来代替。既然是单数，我们就要用 is， 后面才会接形容词， be 动词是配形容词的。所以这一题的正确答案就是要补上 she is， 这样就 OK 了。 she often smilesSo she is very popular with people。 这三题一讲完之后，我想同学就了解了第二个我们主词会常犯的错误，就是把主词给漏掉咯。好， OK， 这是我们的重点。